fun.贼抓到了，这大豹比这邪门多了，竟养出了此等厉害妖物。顾某老贼借了大师兄的道行，把这破袋子又缝补了一番。一起上，先杀出去再说。韩军大会上，世尊说，终生之苦，多因不守纪律。 放群众，要我说，法师，大圣，无犯罪，不耻欺，不投降，两步都不可以，不行，一进都情之孽。
Come on.